就天天问我这个车到底能不能买，能不能买，狗都不买，买的就是他，开的就是他，天天问哈。今天咱讲这个冬天来了啊，这个空调应该怎么调试？第一点呢，我们先打开空调啊，记住一点啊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在空调打开之后呀，吹了暖风，管道里会形成一些露珠，对吧？温差比较大。这个时候呢，我教大家一个啊，不用任何工具啊，每次停车之后可以去除我们空调这个露珠啊异味的这个方法。比如说我们在开了 AC 啊或者 heat 之后啊，它不是暖风吗？你这个时候呢，你把这个 AC 和 heat 啊，看到没有，都关闭啊。这个时候呢是关闭状态，对吧？关闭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风量啊调到最大，啊，内循环也行，外循环也行。我们把这个空调的这个管道啊都给它吹干，吹个什么呢？吹个3-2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呢，你会发现，你每次停车之后这样做，你连续做个5到10次，你车内的一些那些味道啊，就是这个汗味啊、异味就会没有啊。这是除异味的一个小技巧啊，空调开启的一个小技巧。还有同志问，车友问，如何省电？这里呢有个 AC 和 heat， 这个 AC 和 heat 啊怎么样来用啊？经过我亲测，我们点开 AC 的话啊是比较省电的啊，温度调到25度，风档呢1档到3档啊之间就可以。然后呢这个 heat 的话啊，你长时间开 heat， 它这个是双热泵加热，它的电耗要比 AC 要高一些啊，这是我自己亲测的。还有很多车友说啊，我开个自动空调就可以了，可以开自动空调，但是呢你的电耗啊会高一些。而且呢开自动空调啊，像一些老车主呀，这个地方呢会经常出现这个动力受限。这个时候呢我们一定要选择 AC 啊。刚开始上车之后温度不够啊，我们可以把风速啊调到5档左右，调太高啊，它吹的也是凉风，也没有用啊。你把温度的话可以适当调高一些啊。这是这个暖风这一块。还有呢就是说前边啊这个玻璃，哎，有的时候经常起雾怎么办呀？把这个外循环打开，哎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或者是呢你打开这个啊叫自动啊除雾，哎，这个呢打开之后，还有就是什么呢？我们有的时候啊，我们喜欢看这个反光镜啊，后边这个玻璃啊，这个会起雾，哎，可以把这个打开啊，这个可以这个加热，哎，还有呢，你看这个有主驾驶的这个第一区、第二区啊，两个区的温度不一样啊，这个时候呢该怎么办呢？我们点一下这里的同步啊就可以了，这个温度呢就是一样的了。还有呢，就是说这个直吹、下吹、这个前吹啊，这个呢根据你自己的情况来。一般呢，我比较喜欢这个前吹啊、下吹啊。脚不冷的这个朋友啊，可以把这个下吹给关掉啊，直接直吹就可以了。还有一点啊，说这个为什么我开着，它这个外边有风吹进来啊，比较凉飕飕的。哎，看这里啊，这里有个小齿轮。把这小齿轮呢，这个自动除雾关闭，自动内外循环关闭啊，这个时候呢就会比较好一些啊，味道呢就没有那么严重了。因为什么呢？咱这个车呢不带这个 PM2.5啊，所以说这个就只能这样的了。哎，这是空调啊开启的一些技巧。当然了，下边这个实体按键啊也可以用啊，还是比较好的。我推荐呢大家这个用这个啊，这个东西呢就是说除雾的。杀菌啊，除雾，这个怎么用呢？哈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先打开，然后呢，我们到副驾驶啊，我们来到副驾驶这个位置，来往下看啊。这个时候呢，下边看到没有？有一个孔啊，这一个孔啊，这里还没有。这个孔呢，就是说是开内循环的时候，这个气儿啊会在这个地方往里边吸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需要什么呢？打开这个叫内循环啊，打开内循环，把风量调到最大啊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啊，这里有一个钮啊，你咔哧使劲一摁，这样摁下去之后
啊，这个时候呢，你看啊，看啊，是不是就往里边吸了开了？看到没有？哎，这个时候啊，我们这个空调的这个风叶啊，一定要打开啊，不要关闭啊。还有后边的，特别是后边的啊，后边的有好多时候呢，都是关闭的啊。把这个风叶啊给它打开，哎，打开之后呢，它吹进来之后啊，就可以杀掉我们管道中的一些这个异味。哎，这个时候这一瓶啊，吹的开始滴水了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我们可以切这个外循环。把外循环打开，外循环打开之后呢，哈，我们再开一瓶啊，再开一瓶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建议呢，把这个自动除雾打开。自动除雾打开有什么好处呢？前边这个地方啊，它能有效的去除这个异味。打开机盖啊，看啊，在这啊，1、2、啊。这个时候呢，对准这个地方啊，往里边呲啊，往里边呲就可以了，使劲呲啊。哎，好了啊，外面也呲完了，里边也呲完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把这个除雾给它关掉。哎，这个时候呢，再打成内循环啊。你在开车的时候啊，你这个循环就可以了。风量的话，不要调太大啊。调这个2档3档就可以了，基本上呢就是很简单啊，这就叫什么呢？这个空气啊，除味杀菌，这个基本上就差不多了。而且呢，它这个味道的话，咱用的是茉莉花的啊，它的味道不会刺鼻。有其他的一些味道呀，可能说你弄完之后啊，它有一些呛鼻啊，你不能直接坐到车里啊。你看我这刚弄完啊，直接就上车里坐着。问题不大啊。行，今天咱就讲到这里了啊。有想进车友会的，随时关注我，关注我们一起分享日常用车的经验和方式方法。明天见。